除了声优之外呢，我们看到这个鹦鹉呢，学说的这个方式也是一绝。但是你一定没有听过这个鹦鹉唱《榕树下》，它会学主人唱这首歌呢，而且还会有抖音，这个抖可以抖到最高点，发挥的淋漓尽致。它的主人把影片抛上网，这个鸟友竖起，这个网友竖起大拇指，说它是鸟界的台湾之光。你有听过鹦鹉唱《榕树下》吗？这个老派的抖音，你没有听错，鹦鹉毛起来卖力唱。和你绕过小路弯弯，和丈夫看一眼，弯下头看，我也就像榕树下，可见你好呀。忘词跳针没关系，主人一提词，鹦鹉 Apple 跟着一起高唱《榕树下》，抖音和主人一模一样，抖到最高点。路边一棵，路边一棵。Apple 唱到忘我，最后简直 hold 不住了。好了，休息。大象。一连唱了好几首歌，儿歌、老歌、祝寿歌，通通会。这下 Apple 可得意了。Apple 会哦 ，Apple 会唱歌哦。鹦鹉拥有模仿能力，但这只 Apple 实在猴塞雷啊！一首《榕树下》将老歌、抖音的精髓发挥到淋漓尽致。榕树下。中央新闻陈思远，林俊文台中采访报道。